我建议各位所有不管是绿营、蓝营的支持者，这边都可以通用，好不好？我推荐各位一个话术了哈。以往民众党很喜欢说蓝绿一样烂，你们以后就拿着这个东西告诉大家，不对，民众党比蓝绿都要烂，视情节轻重，予以除名或停权之处分。等一下，你的情节轻重是什么？柯文哲现在就是是什么？章鱼哥会变形的哦。这个基本上就是一般餐厅的菜，可是他们取的这些名字都跟新竹市政有关啊。第一个就是封城摆拍啊，这是高虹安很喜欢在新竹摆拍。第二个白雪公主啊，其实也是北菜肉了啊。然后呢，这个啊，这个是我本来今天特别要去吃的，就是回建组跟阿玛尼啊，剥皮助理啊。我本来想说什么剥皮助理贪污机，原来是把这个助理剥皮嘛，因为助理费嘛，啊，就是把剥。其实他是剥皮辣椒鸡啊，那剥皮辣椒鸡，所以这应该到我们剥皮寮去办。民众党是诈欺党，哦，然后高虹安是诈欺市长，这是林国成强烈建议呢。林国成强烈建议说，不要贪污，我们只是诈欺而已。好，我们民众党只是诈欺，不要再说我们民众党贪，我们民众党只是诈欺，高虹安只是诈欺市长，不要给我们乱讲。那华怀如，你要认罪啊？是不是你至少要认罪嘛？认罪协商嘛？是不是你至少要讨论这个事情嘛？不过我想，高虹安这边，我想大家可以看到一些迹象啦。我们都看实际迹象，像这个来讲，刚刚提到这个，有没有注意到哈？记者这个至少从这个截图上来讲哈，5:07问到5:20几，过了20几分钟，过了将近20分钟，没人理他。好，这个媒体群组没有人理他。好，这是一个很有趣的现象，等于说这市政府目前我不知道在做什么，可能大家开始在找自己的路了哈。任何一个，当然我们先讲到高虹安他的这个到底有罪无罪哈。我比如说我也很负责任的说，以目前我们台湾这几年来在这样的跟助理费的这种情况底下哈，没有无罪的。好，目前没有看到无罪的哈。虽然说这几天好像也有法界人士，我必须讲哈，在这一阵子以来，从高虹安这个去年然后遭到这个起诉各方面以后，几乎没有任何法界人士去说哦他有无罪的可能，我几乎没听说过的哈。甚至就连说我们民众党的黄珊珊，他也是律师嘛哈，那时候谈的就是说，是不是应该是属于诈欺而已哈，就是说这个好像不是贪污重罪，因为他们诈欺的本刑是5年以下嘛，帮他认了一个轻罪，不要7年的啦哈，帮他认了一个轻罪的感觉哈，怪怪的哈。那总之我相信，因为我想我们都是依照先前有过的这个判决的经验，就可以去看到说这种助理费，好去使用助理费。贪污使用助理费，在过往好，不管是议员、立委好，都是判决有罪啦。那在他的案件里面呢，所有这些助理费被侵吞的这些助理们，又全部都跳出来，已经全部都说明了这个过程跟内容。所以说，就这个判决的结果来讲，我想如果没有不发生意外的话，我个人还是评估还是有罪的可能性是很高的。那我们除了这个是从我们过往的案情做推敲以外，我觉得还可以从另外一件事情做推敲。什么事情呢？民众党针对高虹安这个事件有没有做什么不一样的动作？有，他们有。叫做什么？商鞅变法。商鞅变法是不是？他们做了一个新版的纪律准则。要提新版，我们先知道一下旧版好不好？我们先看一下旧版。旧版其实哈，我必须说，我们先点个赞。为什么？旧版的水准标准呢？我们基本上跟民进党一致，起诉停权，一审有罪，我们就开除党籍。好，基本上这个跟民进党一致。但旧版这几天被废掉了，变新版。新版就有趣了。我建议各位所有不管是绿营蓝营的支持者，这边都可以通用，好不好？我推荐各位一个话术了哈。以往民众党很喜欢说蓝绿一样烂，你们以后就拿着这个东西告诉大家，不对，民众党比蓝绿都要烂。为什么呢？我们刚刚讲了，民进党的标准叫做起诉停权，一审开除党籍。各位，国民党的标准是什么？我也跟大家报告一下，国民党的标准是。一审有罪停权，二审开除党籍，所以本党还是挺严的哈，知道哈？略逊于民进党啊，略逊于民进党。一年以上就不能提名哦。我们现在重大案件羁押就停权。律师，我们现在是羁押、收押啊，对，就停权。对，我们现在对不起，我们收押就已经停权了哈，因为还没起诉哈。以郑文灿的例子而言，羁押就停权了，现在连起诉都没有。
国民党是一审有罪的话，那我们就停权；二审的话，解职。这两个好，我们都姑且把它当成一个标准哈。绿营的这个政的标准是比蓝营高一点。民众党的最新版本，完全不知道。视情节轻重，予以除名或停权之处分。等一下，你的情节轻重是什么？柯文哲现在就是什么？章鱼哥会变形的哦。所以说，视情节轻重这种话就是一种完全没有标准的东西，没有标准，一点标准都没有。所以今天你也有可能二审了，甚至三审定验了都不停权，可不可以？或下一句与国法同步啊、也可以哦，都可以。所以他这个东西没有没有，他甚至所以这一切，而且这些罪行哦，所以我觉得。所有的政党也好，人也好，我们就是听其言，观其行。可是呢，观其行最重要。嘴巴讲得很好听，说自己清廉也好，说自己怎么样，好蓝绿比较差，所以我们要跳脱出蓝绿哈，都好。但我们只要看他实际的作为，就可以发现，民众党现在的党纪处分是我们台湾目前三个主要政党里面最宽松的、最不严谨的，可以包容最多罪犯的。就是民众党，那他为什么要做这个修改？所以我刚刚我们再回到高虹安市长的这个判决的一个评估，除了依照过往的判决的经验以外，我们知道这一类助理费的案件，目前为止我们看到都是有罪判决。再回头看民众党所预做的准备，你就可以看得到他们为什么不敢维持原本的规定呢？原本的话，一审就要准备要开除党籍哦。那么他们是不是自己也评估？高虹安的这个判决结果恐怕不会非常有利，所以他们才急着要修改他们的这个规则。新竹呢，新竹市哦，有一群朋友，他们觉得说，高虹安本来今天要宣判，所以他们就在新竹弄了一个短板的。那之前我看到在台南的短板的有点是露天的，然后有铁皮哦这样，我就想说，哇，这红台厅啊，是不是风景桃会被灌进来？我特别查他们去吃嘉兴楼，好是室内的餐厅啦哈。然后本来预定是15桌，然后说后来呢追加到20桌以上。今天呢，大家看到是他们的创意，创意在哪边呢？在菜单上面，我们让川哥。来帮忙解析。好，今天本来我也要去了，因为台风太大啊，怕车子被吹走，所以我就没有去跟他们视讯连线哈、哦。那他们今天的菜色是这样，这个基本上就是一般餐厅的菜，可是他们取的这些名字都跟新竹市政有关哈、哦。第一个就是风城摆拍啊，就是高虹安很喜欢在新竹摆拍。第二个白雪公主哦，其实也是北菜肉啦、哦、然后呢，一身白雪韩国瑜哦，韩国哎，这鱼啊、嗯，还有一个是这个。是因为韩国瑜曾经讲过，他很爱讲白雪公主，不是吗？他有称过高虹安是白雪公主，对对对对对。然后呢，这一道菜是这个虾子，然后呢就土嘞土嘞土嘞，就是那个棒球场。棒球场那七包土嘛，被李正浩再问说土嘞土嘞土嘞啊，所以他们就把它取叫土嘞土嘞打虾 球。然后呢，这个啊，这个是我本来今天特别要去吃的，就是回建组跟阿玛尼啊，回建组粉丝满意，粉丝满意，一次你的是那个孙西搞一个空吧嘛，空吧，好。路边小草有点高，就是咧讲迄个民众党的这个小草，其实伊是这个客家小草炒香米啦，哈，就是炒饭啦，哈，客家小草哈、哦。然后呢，剥皮助理啊、哦，我本来想说什么剥皮助理贪污机，原来是把这个助理剥皮嘛，有没有助理费嘛？啊，就是把剥。其实他是剥皮辣椒鸡啊，那剥皮辣椒鸡，所以这应该到我们剥皮寮去办。他有意思的，他不是贪污鸡吗？对，他用的不是一般的鸡，他用的是乌骨鸡。乌骨鸡，然后呢，球场菇菇炒青花哦，它是白果菌菇西兰花。这个为什么球场会有菇菇？因为一个球场都没在管理啊，宾馆弄水长香菇，哎，弄水果，所以用球场菇菇。然后呢？财产漏报 ，Sweety 就是婷婷啦，对，是苏婷，民政处长、啊，对啊，是苏婷漏报财产，跟她老公两个漏报财产，最后一个是土城饭后没水果啊，其实有追过啦，只是说他在提醒高虹安说，你若去土城的时候，食饭了是无追过啦，这个是今天蛮好穿，今天现场大概有200人，哦，他本来这个餐厅是安排15桌。哎，这种自费哦，大家去吃饭要交钱的哦。那虽然今天台风天，本来是今天要宣判，
他们是本来今天要办一个这个活动，阿吉哥把斗餐厅顶啊，但是他们今天也在讨论说，这个新竹的这个高文安到底礼拜五会被判什么、嗯、啊？如果判这个会怎样，判那个会怎样？因为其实林国成有具体建议，他希望法官啊认证民众党是贪诈欺党，哦，然后高文安是诈欺市长，这是林国成强烈建议呢。林国成强烈建议说，不要贪污，我们只是诈欺而已。好，我们民众党只是诈欺，不要再说我们民众党贪，我们民众党只是诈欺，高鸿安只是诈欺市长，不要给我们乱讲。